来看刑事局接到台北关务署的通报，查到有以食品进口的包裹，查验无发现讲内底有5克的巧克力有藏毒品海洛因。警方伫南投台中汤圆抓到来的嫌犯，移送南投地检署侦办。该印度集团以化整为零的方式，将那个毒品海洛因特地加工包装成巧克力糖果，让人从外表包装无法辨识，借此走私来台贩售牟利。而吕姓主嫌为躲避警方查缉，还设下层层的断点，在最后接取毒品包裹后，竟还驾车上演亡命快递，一路飞车逃窜。专案小组全力追缉到南投竹山浊水溪堤防旁的产业道路，在查缉安全较无顾虑下，立即发动拦截围捕，顺利将吕嫌及车上的2名共犯查缉到案。一个犀利的嫌犯为着被警察伫产业道路甲警察驾车，嫌犯落尾就互警方抓起来了。警方是表示讲，这个卖毒的集团甲毒品海洛因加工包装做榴莲巧克力，对马来西亚寄来台湾。刑事局伫4月份发现了后，就伫南投、台中、桃园等所在抓到来嫌犯，马上拢甲因移送法办咯。